第九次上课了哦，因为上个礼拜好像那个影片我忘了把它 po 上来，所以呢，上个礼拜大概重点就是几个部分哦，我们大家来简单看一下。上个礼拜应该第一个部分的话，是我们一样去抓那个改成那个外汇的那个历史资料哦，那个外汇的资料了哦。然后呢，把这个资料抓下来，不过它这个资料是一个 CSV 档，比较简单一些些。啊，那 CSV 有个比较重要的部分哦，它的那个分隔是用逗点来分隔。好，那当然我们可以取得它里面的资料之后的话，当然可以存成 CSV。那上个礼拜的话比较重要就是把它存成再把它存成 Excel。好，然后呢，并且可以取得你要的，比如说你假设将来栏位数很多，比如说像这个资料有11个栏位，那你只需要2个栏位的话那你其实可以透过什么呢？把它先放在串列里面，有没有？所以特别是如果你只需要某部分的资料的话，那第一个当然一样要先把它放在串列哦。OK，所以那当然了，如果你要串列的话，可能还分2阶段。第一个是一行一行的切，那一个的话呢，就是切完一行之后那一行里面的话总共有11栏，那11栏呢就是象征中间个别有10个逗点。那你变成说你要拿那个逗点去把它分开来，所以又要再把它切割，所以里面的话变成你需要，用到很重要，像那个 split 切割嘛，切割完之后转成那个串列，然后再透过回圈的方式把资料全部读写出来那最后的话呢，我们再把它绘制成折线图，那用到一个叫 Matplotlib 的一个。这个模组这个模组里面的话有就是可以画折线图还有当然还有可以画其他的图形啦。所以呢，最后我们是把这个资料给列出来之后然后呢，分别把那个 x 跟 y，x 的话是时间，y 的话呢是它的数量，那分别把这个两个串列产生之后呢，并且丢给那个 Matplotlib 那当然我们这边的话，利用它里面有一个叫 Py S 后面就是它的，因为这个名称比较长，所以我把它取一个别名。这个别名通常是比较短的名称比如说 PLT，就是绘制什么？绘制图的。那这个绘制图的话，基本图就折线图。所以呢，这个折线图里面有一个叫这个plot 的话呢，它给 x 的话就是它的横轴y 的话就是它的纵轴，这两个。两个串列给它之后的话，最后呢，你就一个 plot 点 show 那它就会自动帮我把那个图给画出来了。所以执行抓那个外汇资料之后，把图给画出来。那你可以看到最近2个月的那个汇率就是波动还蛮大的，上上下下上上下下，底下的话横轴就是我们的那个日期，纵轴的话呢就是我们的汇率。OK，那底下当然呢，你会发现很密集主要原因是因为它因为资料有年有月有日，所以太塞到同一个下面可能会塞太下，所以如果你假设要让它漂亮一点，你可以把也许把年拿掉吧，不要2023斜线，可能让那个资料少一点看起来会比较没那么拥挤啦，这个可能可以再调一下所以如果你要让它调的看起来别有那么密集的话。或许可以从这边吧，list 二这边有没有这个年的部分或许是不是可以拿掉？有没有？然后再把这个资料塞到 list x 里面 append 嘛那就是把年拿掉看看，我把它执行一下。刚刚的话看起来蛮拥挤的，那现在我把年拿掉之后的话，它底下看起来就稍微好一点比如5月2号、5月3号，OK 所以资料可以少一点点了然后呢？宽度就不会这么拥挤最后看到的结果，就会是把外汇资料给画出来的结果。OK，那今天的话呢，接下来因为是剩2周了所以我们后面还有那个几个比较重要的，像 JSON，比如说你要抓那个网络资料的话，最重要一般大概就是 CSV 吧所以 CSV 出现率还蛮高的，其次的话就 JSON。OK，那这个 JSON 的话呢，通常指的就是像一般常用的像API 如果你有应该有常听到那个 API 吧，比如说可能客户那边会提供给你一个 API 的连接，那通常的话这个 API 通常会用 JSON 格式给你
OK， 好，所以如果你假设给你一个 API 的一个连接，然后呢，如果你假设不能解析的话，哇，那你就一个问大问题了。那比如说的话，那你说 JSON 是什么格式哦？底下的话呢，哈，这边我有一个范例，你们往下看。啊、不过如果你要解析 JSON 的话，哈，恐怕你还要先了解什么叫字典。啊，字典格式的话呢，哈，跟串列有点像，但是不一样的东西，这又比那个串列还要更复杂。因为串列呢，它就是等于是一个清单嘛，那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两个清单，多一个 key 啦，多一个编号，而且这个 key 是不能重复的。好、啊，另外的话还有一个啊，字典特别注意啊，字典很重要了，因为后面如果跟 JSON 扯在一起的话，一定会用字典去解析它。那串列的话呢是中括弧，有没有 ？OK， 那字典的话特别注意哦，如果你看到字典哦，就大括弧 ，OK 是不好画。哦，大括弧是字典，那 JSON 的格式哈、哦，很多也会用那个大括弧 ，OK 哈、哦，因为这个 JSON 跟 JavaScript 其实渊源还蛮深的哈、哦，所以呢，里面理论上很多的大括弧。那我们举一个例子好了，比如说我们今天举那个 PN2.5 的这个范例，那你们可以打开 PN2.5 这个啊、哦，其中会有提供 JSON 的格式，那你可以看它检视啊、哦，这边就有个连线。那一样呢，编码方式啊，格式是 JSON 啊，里面提供给我们几个栏位，一二三四五个栏位，然后呢，编码方式的话，它给 UTF8 哈、哦，然后它的网址在这边。那当然你点选网址的话，理论上它会有几种啦，可能会下载，也可能会弹出另外一个页面啊、哦。那你可以看到哦，这个 JSON 最大的差异啊、哦，各位可以看到、哦，如果把它放大的 Ctrl 加其实放大，那你会发现哈、哦。在那个 JSON 里面的话，哇，它其实哦，跟之前的那个 CSV 完完全全不一样。哪个地方不一样？你会发现，哇，第一个哈、哦，那个 CSV 很单纯，就是逗点逗点逗点，然后换行，逗点逗点逗点换行。但是呢，这个 JSON 的话哈、哦，你会发现它里面呢，要不就是一堆的大括弧，有没有？然后呢，还有可能有中括弧。那如果是大括弧的话呢，哈。它通常会是一个 key 跟 value 的架构。key 的话就是前面的资料叫 key 啦，大括弧里面的前面资料叫 key， 一般叫就是类似这样编号。那冒号后面的话就是它的 value， 就是这个 key 后面所带的资料有个 key 跟 value 的这样。那想说哇，老师这个很复杂哎、欸、哦，跟各位讲，如果你假设看到像那个 JSON 的格式啦，说真的、啊，你要解析也不难，但是你必须要找到哪个 key 是你要的。比如说我要的资料应该是。在这个 recourse， 所以你要的资料是抓到这个 key 之后后面的 value， 所以通常的话，我们先找哪个 key， 然后抓它的 value。可是跟各位讲哦，这个解析你直接用眼睛看真的不方便，所以我还蛮推荐各位哈、哦，可以用一个云端的一个工具哈、哦，叫做 JSON Editor。哎，这在哪里啊？其实你也不用特别，这边有个连接，或者你也可以直接在哪边哈、哦，直接就在那个。Google 就是在浏览器上打那个 JSON 哈、哦、JSON 嘛哈、哦，然后 Editor， 其实你大概打一个 EDIT 啦，它这边就会出现 Editor JSON Editor， 我还蛮推荐各位可以用这个 JSON Editor， 为什么呢？因为哈、哦，比如说我们原来的这个资料哦，假如长这样哇、哦，都黑白的，里面有大括弧，有中括弧，还有一堆的冒号跟逗点，那可是你要解析。真的不容易，所以我建议、哦、你可以 Ctrl A 做什么？就是把它全选 Ctrl C 就复制。那我建议你可以再打开 JSON Editor， 好 ，OK， 你大概记一下 JSON 嘛，哈 ，Editor 了哈，然后它会找到有一个云端的工具。那我建议你可以把刚刚的这个 JSON 的资料哈、哦、Ctrl A Ctrl C 之后，然后把它直接贴到这边。左边的部分，左边本来有资料不管，反正你把它 delete 掉，然后把它贴上就可以了。那贴上之后的话呢，哈，记得哦，贴之前这个时候应该是 text 模式，就是文字模式。那你可以再把它改成 tree 模式。什么叫 tree 哦？tree 模式就是说把那个 JSON 模拟成一个物件。那这个物件里面的结构啊，如果你想知道，它到底它的结构一颗这个物件的数啊。到底长怎么样的话，当然你直接看真的很累啦，你看这些哇真的看得头晕脑胀的，但是如果你懂得把它用 JSON Editor 的话，
先切到 test， 然后再切到 tree， 你会发现哦，这个 tree 哦，它会有一棵树，类似像这样的结构给你看。那以后的话，你就知道这棵树的结构大概是什么了。那其实啊，首先呢，这棵树哈、哦，它里面第一层是大刮弧，也就是说呢哈、哦，你展开来这边有个箭头嘛，展开来之后你会发现哦，这棵树的第一层。它里面有几个 key 呢？如果大刮弧里面一定有 key， 中刮弧就不会有 key 哦。哈，那如果呢，大刮弧里面就有一二，总共十个啦。哦，所以这边其实啊、哦，十个 key， 那对应的啦、啊，你想说老师，那我想要抓的是 PN2.5 的资料，可是前面几个都不是啊，哪一个才是？你会发现最后一个就是了 recourse。所以你把 recourse 展开之后的话，那你可以看到，哎，这一层哦，哎，居然里面有78个 item。那什么叫78个？就是里面有78笔资料了 ，OK。那你会发现它也是从0开始，你把它展开之后的话，那你可以看到，哎，这个0哦，有没有？它这个 recourse 是中刮弧了，所以它里面是一个串列。那这个串列的话，一笔一笔的嘛，哈。那里面其中的话，第一笔的话是什么呢？哎，是这个，哎，你会发现呢、啊，它总共有5个栏位嘛，所以你会发现哦，展开 recourse 里面呢，就五个 key。其实五个 key 的话，就象征哈、哦、有五个栏位，然后后面的话就是它的 value， 所以我要将来要抓就抓 value 就可以了。哎，所以我把后面这个 value 一个个抓，所以我抓 recourse 的里面的这个每一个后面的这个 value， 然后帮我把它放在哪里呢？放在 Excel 里面不就好了？哎，如果我现在想要把它存 Excel 的话，哎，那这个大概该怎么做哦？所以第一个啊、哦，请各位大概知道一下，哎 ，JSON 的结构哦，如何去分析它。好、哦，那、啊、其实我建议啦，其实最简单的方式哦，还是利用什么？所以等一下你们找一下那个我云端上面哈、哦，云端白板上面连接，我是放这边啦，第几页？第18页这里啊，18页这边有个 PN2.5 的连接，那你们点开来之后哈、哦，这边有一个 JSON 的一个网址嘛，资料下载网址，那你点开来它会长这样啦，啊，你请你把它 Ctrl+A，Ctrl+C， 然后贴到哪里呢？贴到 JSON Editor 的。Test 文字里面哦 ，OK， 你把它怎么样？原来没有嘛，把它贴上，然后稍微观察一下这棵树哦，树的物件长什么样子？那怎么知道观察？你用 tree 就可以了，或者我看 table 好像是新的 ，table 是一个 table 哦，它这边有一些更进阶的，不过我觉得 tree 应该够用了哈、哦。那你可以把这个箭头的部分哦，三角形部分可以把它展开来，总共我可以看到。有几个ID， 有应该10个 ID， 那我要的资料在 recourse 啦、哦、所以待会我们有这样的架构之后，那我教各位、啊、怎么样再把资料给抓下来、哦、如何利用那个Python 哈、哦，帮我们抓取那个这个 JSON 的档案部分。OK， 那请各位先试试看哈、哦，那待会我们就是底下其实也有程式啦，那这个程式跟上个礼拜的其实蛮像的。就是，可是会多用了一个模组叫 JSON、哦、一样用 request、哦、request 就是抓那个网址、哦、所以这一段、哦、把这一段我看把这个网址先低掉好了，我们等一下自己贴好了、哦、所以哦这一段有没有？哎，资料下载，那把它 Ctrl+C， 然后一样呢开一个新的模组贴上 ，OK、哦、那一样啊 ，get 后面这边的网址、哦、其实就是把刚刚我们在那个PN25 的这边这个网址，就是把这一串网址复制，也就是说我要得到的就是这一串东西了哈、哦。然后呢，我就把它贴到这边来。那当然你可以直接执行的话呢，理论上应该就会得到跟那个网页上面一样的这个 JSON。但问题啊、哦、来了，你要怎么去解析这样一大堆的这些东西？有大刮弧，有中刮弧，然后有冒号，有逗点。OK 哈、哦，所以。今天的主轴大概就是哈、哦，这个部分。那当然解析的部分哈、哦，其实也不难啊、哦。重点的话呢哈、哦，可能会需要用到几个东西。第一个的话，因为我们这边有 import 一个叫 JSON， 好、哦，所以会用 JSON 里面有一个方法叫 JSON loss。OK， 哎，把那个、哦、这个我们下载的这一串东西哦，怎么样用那个 JSON 来解析 ？OK 哈、哦，那你们先试试看，了解一下哈、哦。